围绕乌克兰局势，中方正以自己的方式不断为劝和促谈做出建设性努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与印尼总统周三下午通电话，强调要劝和促谈，控制制裁对世界经济的负面影响。国委员兼外长王毅周一、周二接连2天分别应约同西班牙外交大臣阿尔瓦雷斯、荷兰副首相兼外交大臣胡克斯特拉通电话，重点就当前乌克兰局势交换意见。中国驻美大使秦刚也在《华盛顿邮报》刊文，再次阐述在乌克兰问题上的立场。16号下午，国家主席习近平同印度尼西亚总统佐科通电话。习近平指出，中方愿同印尼保持密切沟通，推动中印尼友好合作不断得到新发展，为地区和全球发展大局注入更多稳定性和正能量。中方支持印尼发挥20国集团主席国作用，聚焦共同复苏、强劲复苏主题，办好巴厘岛峰会。两位元首就乌克兰局势交换意见，一致认为各方应该坚持劝和促谈，防止出现大规模人道主义危机，控制制裁对世界经济的负面影响，避免拖累世界经济复苏进程。在与荷兰副首相兼外交大臣胡克斯特拉的通话中，王毅指出，目前俄乌已举行4轮谈判，尽管进展缓慢，但能够保持谈判，就有实现停火的希望，就能开辟和平的未来。中方将继续以自己的方式为劝和促谈做出努力。王毅指出，应对可能出现的大规模人道危机是目前国际社会的当务之急。中方已就缓解乌克兰人道局势提出6点倡议，并采取了实际行动。第一批紧急人道援助已经运抵并分发，今后还将根据需要陆续提供新的援助。值得一提的是，当地时间周二，中国红十字会向乌克兰提供的第3批人道主义援助物资从波兰华沙运抵乌克兰。这批紧急筹措的物资包括儿童奶粉和棉被等，将帮助乌克兰红十字会救助受冲突影响的流离失所者，特别是儿童等最易受损害的群体。在同西班牙外交大臣阿尔瓦雷斯的通话中，王毅表示，作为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中国从乌克兰危机爆发第1天起就以自己的方式劝和促谈。他指出，一些势力不断抹黑中方在乌克兰问题上的客观公正立场，制造了各种虚假信息。中国历来根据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做出我们的判断，历来主张尊重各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历来维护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历来认为各方合理安全关切都应得到解决。王毅说，乌克兰危机是多年来欧洲安全矛盾积累激化的产物。中方在鼓励俄乌通过和谈实现停火止战的同时，也希望欧洲与俄进行平等对话谈判，就各自安全关切找到合理解决办法，推动建立均衡、有效、可持续的欧洲安全架构。王毅表示，中国不是危机当事方，更不希望制裁使中方受到影响，中方有权利维护自身的正当合法权益。周三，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法新社记者就王毅所表达的不希望西方对俄罗斯制裁使中方受到影响进行提问。赵立坚回应指，中方关于反对制裁的立场十分明确。美方最近发布了很多关于对中国的挑衅言论，这些言论是赤裸裸的霸凌胁迫，暴露了美国政府根深蒂固的冷战零和思维和集团对抗思想，这是美国所谓的从实力地位出发哲学的又一产物。我要再次强调，制裁从来不是解决问题的有效途径。中方反对美方任何形式的单边制裁和长臂管辖，将坚决维护中国企业和个人的正当权益。美方一方面寻求中方支持配合，一方面对中方挥舞制裁大棒，这是行不通的。我们敦促美方不得以任何形式损害中方的正当权益。美方若一意孤行，中方必将强力反制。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周二也在《华盛顿邮报》发表题为《我们在乌克兰问题上的立场》的署名文章，阐述中方在乌克兰问题上的立场。
他指出，有关中方事先对俄罗斯的军事行动知情，并要求俄方在北京冬奥会后再动手；俄方要求中方提供军事援助，均是谣言。所谓中方事先知情、默许、纵容等说法，完全是虚假信息，意在推卸责任、抹黑中国。在乌克兰有6000多名中国公民生活学习。中国是俄乌最大贸易伙伴国，也是世界上最大的原油和天然气进口国。俄乌发生冲突，于中方没有半点好处。中国有句话叫“撒谎不打草稿”。每逢个别官员散布这些谎言的时候，都是叫不具名官员、匿名官员。他们有本事说谎，为什么不提供自己的名字呢？